我去，这练肩果然还得看斜修。蝴蝶肌反向飞鸟在做的时候，总是斜方肌发力。正拍那里会教你身体往后坐，然后胸口斜靠上去，然后肘关节向两边打开，这样去做确实有感觉。但是向回放的时候，这个肌肉的离心总是差点意思。而斜修教你身体侧过来做，然后单手扶住，身体靠住，然后手过来抓住把手，这个时候你会感觉到后束有很强的拉伸感，然后肘关节保持微曲，以肩后束为轴向外打开，运动幅度增大，肌肉感觉瞬间提高，然后慢慢向回放，感受后束被一点点的拉长。我去，这样一组练完，后束直接练抽筋。